今天呢就开箱这个鞋子，然后给你们看一下到底这个鞋跟我们平常以前我穿的那种鞋有什么差别。最重要的这双鞋哦，是要鼓励给我要继续跑步买的啦，当然也顺便开箱给你们啦。 OK， 这个就是我以前用的鞋啦，不是什么名牌的，就一般上我没有什么看重跑步鞋，只要能够穿呢就可以了，我的要求也没有很高。这次呢我也是尝试买了这个新鞋啦，不过呢和一般上的人一样的心态呢，就是贪小便宜啊，就想说买这一个几十块钱的 Nike 应该是翻版的了啦，就尝试一下看穿了过后有什么差别，如果真的是不好有差，那我们就要买好的一点的了啦。所以这次呢我就来开箱这个比较便宜的，这样看的话呢基本上哦这双鞋是可以很美啦，是不是用就还不知道啊，所以试试看穿一下，跑了一天我们就可以大概了解了啦，会不会跑比较快，或者是会不会比较伤脚，会不会跑得很辛苦，所以就看今天的测试怎么样了啦。你们是不要笑我啊，不要笑我买老爷我便宜货啊，毕竟哦人嘛是不是要买到值得吗，是不是不要被智商税给骗你啊，大家也更加的知道到底便宜的鞋跟好的鞋有什么差别啦。好，我们有 Dexter say hi。 你的鞋是什么鞋？ Nike 啊。你买多少钱？300多块。没有啦，跌价了，现在200多就有了。有啦，有 logo 啦，有 logo， 看起来也是和这个几十块的差不多一样，哈哈哈哈哈。OK， let's go。加辣咯，才没一下而已，他就可以跑到那么前面了。沟里的我真的是，这个鞋太老爷了，不是我的问题，是鞋的问题。不过想想回来，也可能是我2天前哦，在训练的时候，那个马斯还没有完全 recover 啊，所以跑了差不多一下子而已。第一回合我们跑了3公里，然后现在我们有阿虎、Dexter， 然后我要咬住他们了。OK， 好。还没好，鞋多少钱？原价500多。原价500多，什么鞋 ？Blue。我看一下，哇 ，Blue。Blue 比较好 ，Nike 比较好。看你的，你喜欢哪一种咯 ？Nike 比较出名哦。都可以，我觉得啦。Blue。有些人就支持 Nike， 有些就支持 Blue 咯。Blue 是沙拉瓦的牌啊。不是 James Root 吗？咦，看我们这个鞋到底 Root 比较厉害还是 Nike 比较厉害？然后我们呢就一行人这样子跑，然后突然间来出一个哦，健将啊！我前面这两个哦，真的是够力，才6点多 pace 哎，我就走到很像要晕这样子，痛死我了，我的肚子够力啊，跑了一下子而已，就很喘了。还是很慢的，所以今天的成绩呢也不是很理想，只有跑了8.3公里，我的脚就软了，好像没有什么感觉这样，最重要的还是体力啊，不是鞋。是啦，穿了过后用了过后呢，我发现到哦好像也没有什么帮助到，最重要的还是要脚力而已。不过我发现到这一个鞋哦的跳弹力可能没有那么强啊，我要买那种好一点的哦，可能它的跳弹力就不一样啊，只有穿过好的鞋你才会真正呢分出来有什么样的差别啊，所以我觉得还是要买一双好的鞋。 Blue。好了，我们今天跑步的影片呢就拍到这一边了。OK， 拜拜。